啊，本来中奖，你直接甲破奖玩游戏哦？对啊，想说今天来换一下机油啊。哦，啊，老子还剩偌济？你老啊啦，我欧噜噜。干那只哦，哦啊呢？我那老出来剩4把尔呢。我靠，破奖存4把，你知影这台爱加偌济吗？唔知影咧，爱搞偌济？伊爱加8把，袂使加伤济哦。加伤济车会无力袂走，油封会变去哦。哦，够有安尼讲诶？用人啊，我那专业的哦。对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加机油，老板你在干嘛？再补一点啊，刚好为什么要800。补？因为机油量不足啊，你知道这台注入量是多少吗？是800 CC。加机油是这样加的哦。不要再被车行骗了，好不好？维修手册有写，机油量不足，补足就好了。原来是这样子哦。客家精神，客家精神。哇！但要记得哦，车子有问题，不要找我，